五月初，因为部队有人酒驾而遭警方取缔。花莲一名连长将十多位族人士兵留下训话，说原住民爱喝酒才会酒驾，让族人士兵感受歧视。有学者认为，军队长期缺乏多元文化观点跟教育，建议军方应增列相关多元文化的课程。前一阵子发生这个国军干部啊，这个连长针对原住民的官士兵啊，特别的去加强宣导酒驾事件这个事情啊。但是对于所谓的基于对多元文化的尊重，我觉得在这边是不是干部缺乏一种所谓的同理心跟意味思考的能力，所以我写了这一篇，希望说国军以后在训练干部的时候能够加强干部的多元文化教育的这个概念。大众社会长期刻板化原住民族体能很好，酒量好，这次军营爆出军官歧视官兵说法，退役族人表示酒驾宣导出发点是好的，但只针对原住民族士兵进行宣导，认为有点矫枉过正，应该要用同理心对待每一个族群，应该是全部的人去做一个宣导，而不是只有原住民。因为我觉得不管是谁，不能对原住民觉得说原住民就是爱喝酒或者什么。虽然台湾强调多元族群，但部队干部针对在军中服务的族人集中训话酒驾，让外界不免质疑国军干部缺乏多元文化包容的同理心。学者就认为，不同群体之间都有其独特的文化，应该要互相尊重，才能避免发生族群歧视的行为或态度。记者古木雅慧、阿利夫台北桃园采访报道。